新浪是一个很比较认可的，在无论是国内或者国外都喜欢那个，其实讲电影都按进去给那个新浪那个网的了。哦，好，谢谢谢谢。也很谢谢，还有那个他们支持这部戏《倩女幽魂》。那这是可能是第一次新浪在那个香港主办做那个开网这个，可能第一次做吧。还有就是，我知道就是在拍这一部电影的时候，南太太你也付出很多的努力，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你在整個拍攝嘅過程裡面，你有最深刻感受嘅係哪？我哋有請咧就係包括本片嘅投資方啦，黎先生同埋黎俊奇先生率領啦，導演葉偉信先生啦，另外亦都係有麥國強先生啦，咁啊另外咧亦都係有炭哥啦編劇啦，咁啊動作導演馬玉成啦，同埋我哋呢個。好啦，左手邊啊，呢邊唔該好。好，多謝。我們先邀請黎先生跟我們分享一下，我們值得關注，我滿意咯，希望大家支持，多謝。咁啊，頭啲頭都得。好，一齊中間。嚟咧！好，再嚟一張。好，中間。藍若子正式啟動，代表我們的《倩女幽魂》信浪官網也正式的啟動。左邊唔該。当然呢，大家如果想知道再看过一些《倩女幽魂》的预告片啊，或者是剧照的话，也可以登录这个《倩女幽魂》他们的信浪官网。